蹲一波。你那双呢？那你就忘了，有点边角。你还没，你那双是在柜子里吧？就在外边放。哎呀，搬一下那平板鞋。哎，缺陷不高兴，我啥时候缺陷？你才缺陷。干啥啥不起，吃啥啥不剩。这好像我吃能不剩。对，好多东西。断舍离嘛，断舍离，咱们继续断舍离。我那双鞋呢？掉这里。等一等啊，等一等人多了，等一等人多了咱们再直播啊。等一等。今夜要等到什么时候呀？人数上50人呢。人数到50人咱们再播啊。他在啊，在。哎呀，等等 OK。下一同学，不能下一同学。哎，这人数怎么还掉了呢？不行，我得使大招了。我给大家讲一段我的故事。讲个故事，完了上人儿啊。讲个啥故事呢？讲一个我跟我第4任的故事啊。讲一个我跟我第4任的故事。我可以买在你家旁边吗？什么？我可以买在你家旁边什么意思？别墅在哪里？别墅在惠阳。我们来讲故事啊，就是那个灯草灯草那个等一会儿再说啊。讲一个有什么推荐吗？你不要买我家旁边吗？还推荐什么？你不要买我家旁边吗？你说话有没有点谱？好了，我讲故事啊，别打断我啊，没事别在那闲聊啊。有什么事儿就私信啊。那个讲一个我跟我第4任的故事。我跟我第4任认识其实是因为抖音啊，因为抖音那个时候，他关注我，然后我那段时间就是没什么事儿嘛，我就看那个关注我的抖音的头像，然后呢就看到一个小孩的抖音，他的头像呢就是一个小胖子啊，就是一个小胖子。小胖子呢，他按理说的话他没有粉丝，但是呢我依然没有去质疑他的这个头像的真伪，因为我觉得那个人的头像一看就是不是什么出名的人物，对吧？那他不可能用这个照片去作假，而且他那个头像他比较的
好像戴个墨镜之类的，就是没有那么去就是外露自己的长相。然后看整体的感觉还挺好看的，挺可爱的，然后就跟他聊天儿，聊天儿以后，就一直在聊天儿，完了就是粉丝和这个主播的一种聊天儿，然后其实聊着聊着就感觉其实是一路人啊，就是你跟谁去聊天儿的时候，你明显能感觉到，哎，你俩的频率是不是在一起，或者说你俩那个状态会不会就是互补。我跟他聊天就是这样，没见过面，然后也没有看过彼此，就是他知道我长什么样，但是我也没怎么找他要过照片之类的，啊，就聊，后来其实就是聊出点小感情来了，但是呢，那个时候我就突然认识我第3任了。认识我第3任以后呢，我就跟第3任就突然性的就谈恋爱了，然后呢我俩加了微信，然后他知道我谈恋爱了，然后他也没再打扰我。后来我跟我第3任在一起没多长时间，然后就大概在3、4个月左右我就分手了。分手之后我第3任就是非常痛苦，跟第3任分手的时候非常痛苦。那我没办法呀，那我就是一直在喝酒，就是从那个时候，我19年我才正式的开始喝酒，正式的接触酒，然后就开始出去社交了。我之前其实是一个非常高冷、非常社恐的一个人，就是别人有局什么，我基本上不去，因为北京这种饭局也好、酒局也好非常多，但是我基本上不参加，就是因为跟第3任分手了，然后你每天脑子里都想着跟他分手的一些事情，然后就非常痛苦，逼自己出去玩，逼自己出去社交，然后大概花了3、4个月的时间，3、4个月的时间，每天都喝酒把自己灌多，非常痛苦。后来大概因为我们是8、9月份分的手，跟第3任，然后一直到11月份左右，我算是就是好一点，然后那个时候我记得11月份刚冷的时候，我就写了那首最后我们也没有在一起那首歌。写完那首歌就像找到突破口一样，就是情绪一下就好起来了，就是好像你的所有的执念因为这首歌，一下就就是完整了，你就没有那么的那种难受了。当然你也是有遗憾，再加上那段时间就是频繁的去社交，感觉自己的个性也变了。3、4个月的时间就基本上就是算是好的七七八八了，就是情商好的七七八八了。再后来我就当时是要拍那个《跟我回家3》，当时是要拍《跟我回家3》，然后就说当时这个深圳有一个演员叫什么小军呢，叫陈小军还是什么小军，反正他叫小军。然后我就说那来深圳跟他聊这个事情，然后见了面，然后也聊了之后，就聊得挺好的，然后那个小军也决定来演我的戏了，然后不是我，是我那个一个演员。再后来呢，就是因为我来深圳了，正好我第4任他也在深圳，那个时候他知道我来深圳了，然后他说，哎，你那个，我说我要去深圳，他说怎么样，然后就想请我吃个饭之类的。后来就是请吃饭，我俩吃的人生当中第一次吃椰子鸡，他带我去的，好像是就是什么四季什么椰子鸡之类的，当时还吃不太习惯。然后第一次见到他皮肤其实也不是，就是我皮肤也不好，他皮肤其实也不算特别好。然后那个椰子鸡还特别的热，反正他全程戴着眼镜，然后蒸汽会就是弄花他的眼睛，然后他全程不敢看我。他是属于那种就看到我他会红温的那种人，就是我俩
我见完演员之后，然后他来酒店来找我，然后他说请我吃饭。见到我第一面的时候，他的眼睛就在闪躲，就是他不敢直视我，然后我要直视他的话，他会很不好意思，就这么一个人。后来我们吃完饭以后，很自然的，哎，就是那个他就陪我回酒店了。陪回酒店之后，那是人生一个非常非常意外的一个体验，因为我可能就是因为我对他的比较有好感，所以他就跟我回酒店了。回酒店，然后我们就莫名其妙的发生了一次关系，就真的是莫名其妙，因为我对那方面的东西，其实熟悉我的人都知道，我对那方面的东西其实没有那么的夸张，就是哎，我到一个城市我就要发生什么跟别人认识发生什么关系没有，然后就莫名其妙就把他带回去，然后俩人就情不自禁发生了。发生整体的过程其实也不算是特别愉快，因为他其实有点胖，然后也不是特别愉快，但是就是会觉得说你有成就感，因为他很 OK， 就是他很 enjoy 在这里面，我就很有成就感。后来就认识了，然后就发生关系了。后来我又约他，因为我要换个酒店，然后第二天又跟他见了个面，但是俩人没发生，然后他就陪我在那待了一会儿，紧接着我就回北京了。回北京之后，我们就聊天儿，就说哎那个，感觉对方挺好的。我说那你是不喜欢我吗？你为什么那么紧张？他说，因为之前都是在那个网络或者说在那种就是视频网站上。看我的那个短片，所以他见到真人他会很害羞，他是一个非常社恐的人。然后其实我对社恐的人的印象，就是我会对这种人的印象会加分。后来呢，就又聊，然后聊着，哎，我好像讲串了。好像是我们都已经发生完关系了，然后遇到第三人，反正第三人跟第三人结束了以后，然后我俩又开始聊天儿，这个好像讲串了。然后又开始聊天之后，然后我就问他，我说，哎，那个我跟第三人在一起的时候，你会不会很难过呀？他说，当然难过了。他说你突然跟第三人在一起，我就非常非常难过。我说，那你为什么不来找我呀？你为什么不跟我说话呀？他说什么呀？你已经跟他在一起了，然后还好你们就是短暂时间就分了。我说你这话就说的有点，对吧？就他的意思就是说你分了，然后我才敢跟你说话。后来就因为他跟我说这个话的，我就觉得挺真实的。后来我就在圣诞节的前夕，我就问他一句话，我说那个。圣诞节怎么过呀？他说，就是在单位过之类的。我说那要不要我去找你啊？他说好啊，他说那个怎么样？然后我就说我真去。他说行啊，你要来我就欢迎你之类的。然后后来其实后面我其实就有打算去，但是呢，因为那段时间也是不确定去不去，结果到那临近的时候，然后就真去了。然后再见到彼此的时候，其实就是会，就更确定彼此的心意了，而且，就觉得他是一个很听话、很温柔的一个人吧，对，然后就一下就想跟他确定关系，但是他给我的感觉就是他觉得不可能。他觉得就是确定关系这件事情不可能，因为他会觉得说我是一个比较没有那么真实的一个人，就是可能身边莺莺燕燕比较多，所以他半开玩笑半跟我说，他说好啊，你敢确定我就敢跟你在一起之类的。就后来我就说好，那咱俩在一起。后来在一起之后，因为紧接着那一年就是疫情了，我们在一起之后就疫情了，
就很巧，就是我们因为12月份就开始那个，就是我从深圳飞回来，好像1月份就大爆发了。大爆发之后，然后我们就见不到了。然后我就跟他说，我说，那个你那边怎么样？就是那段时间就比较严重，然后谁也见不着谁。后来就是我身边有一个朋友，我身边有一个叫丹青的，我一个好朋友，他跟他对象俩，虽然说那段时间大爆发，但是他们都会见面，因为丹青和他对象是每周都会见，每周末丹青他对象都会就是飞到北京去见他。然后我就其实看了以后，我就其实就挺羡慕的。然后我就跟那个就是我第4任说，我说那个那什么，我说那个我朋友也经常，就是我朋友他们就是在疫情期间，他们也可以来回飞。我说咱们也见一面吧。他说不行，因为他是国企单位。他也是国企单位，然后单亲对象也是国企单位，就是他们就是说外出的话都非常困难，就是你外出的话就是得请假，然后那个时候还有那个什么这个码那个码，你只要去了外地那个码就容易变黄之类的，反正就是出不去。然后他就跟我说，他说实在是出不去。后来我就跟他说，我说那什么时候是个头啊？但是当时也不会觉得说，真的是会持续很久，没想到会持续这么久。当然就会觉得说，那个其实就是彼此不太勇敢嘛，不太能牺牲嘛。我就说那我去找他，然后他说那个也不行之类的，反正就是各种就见不到。见不到之后，有一个爆发的点让我决定跟他分手了。为什么呢？就是，他这个人有一个习惯，就是什么呢？他喜欢买一些东西。就是逛淘宝店，逛淘宝店的时候，他就会问我，他说，你觉得这个牙刷怎么样？我说挺好的呀，这个，他说这个是电动牙刷，而且最新科技怎么样，就刷的特别干净。我说挺好的。他说那我这个这个刷牙的牙缸怎么样？我说也挺好的，就是我说挺可爱的，怎么样？然后就然后就他说那我买了。我说买吧。结果你知道，就是因为在我的认知里面，他绝对不是一个就是缺钱的人，因为他是深圳本地人，而且他家的房子20万一平，他家房子20万一平，然后他又是在国企，我觉得他不是这个缺钱的人，所以我觉得他跟我说的话，因为那些东西也不是说可能不超过200的东西。我以为就是他问我，他其实就是想买2个，每人1人1个，对吧？然后因为我们在聊天的时候也说过，就是彼此想在一起同居之类的，没有，他就买了1个。他这些东西好像是收到了以后，然后他跟我看，然后就买了1个，然后我就心里就在嘀咕，我说因为那个时候其实就是有一点点就是幼稚嘛。我说那你为什么就是买这个东西要买1个呢？我说你为什么要买1个呢？他说他就说不出来。我说你问我，然后你不买2个，你是没有规划与我的生活吗？咱俩不是要同居吗？因为当时我们聊到了，就是说他可能以后会辞职，然后来北京找我生活。我们当时不知道怎么的就聊到这儿了。结果他买东西，他只买1个，我就觉得说，好奇怪呀。然后再加上疫情，就是单亲跟他对象就总能见面，然后我们又见不着，我就觉得说是不是2个人就是喜欢的太保守了，就没有那么喜欢。所以我就综合而言的话，我就说，好像也见不到彼此，对，也见不到彼此。我就说那好吧，那我综合了一下，我就说那反正现在也见不着，我说那个也别耽误彼此，我就说那咱俩分手吧。然后他就很意外，他就说那个他没想那么多之类的。我说无所谓，我说那个反正这疫情也不知道什么时候结束，总见不着面，还不如在本地找呢，对不对？
我就这么说的。然后其实心里也会有一点点保守，但是就跟他分手了。就这样，我们在一起，见过2次面，发生过2次关系，然后就确定关系了。确定关系之后，然后我们又网恋了将近3、4个月，最终分手了。分手了之后，其实心里因为那段时间可能就是疫情，大家在家里憋着的，就这段感情可能就是没有那么深刻的一段感情，都变得很深刻了，就心里有一点点难受。再后来到过了1、2个月吧，过了1、2个月还是过了，单亲是过了几个月呀？好像是5月份，不是8月份，然后我就突然，好像单亲就说那个疫情松了一些，然后就说那个要不要去什么迪士尼玩儿？然后我好像没去过迪士尼，我说那去呗，走吧。然后我就跟那个丹青老师，我们就一起去了那个迪士尼。然后去了之后啊，然后我就突然想起来，我就说不是那个去之前我就想起来，我说那个好像我就是第4任也说过他想去，但是我俩就分手了嘛，已经分手2、3个月了。我是说，实在不行我跟他说一声，我说邀请他一下，因为毕竟彼此也算是和平分手嘛。我说我要去那个上海迪士尼，你要不要去？他说那个想去之类的，但是他工作怎么样？我说你要想去的话，你就来，你别管那么多。我说咱俩虽然说就是没在一起，但是也是朋友之类的。我说曾经我也答应过你要带你去迪士尼之类的。我说你就咱俩5月份，对，咱俩5月份去的。那是不是跟你？不是跟你。对，是咱俩去的。然后那个8、9月份，然后我突然想起来他没去过。然后他没去过，然后我就说我就约他，然后就说一起去之类的。然后结果我又陪他去了第2次迪士尼，然后我陪他去的，他没去过。结果就是我就说那我给你出所有的费用，然后你就来吧。结果他就是坐飞机过来的，然后坐飞机过来以后，因为我记得那次我还特意订了一个特别好的一个酒店。就是上海的那个博悦，上海的君悦还是博悦，就是那个最高的那个酒店，最高的那个酒店，然后博悦好像是博悦，2000块钱一晚上的那个，还是挺好的一个酒店，我都没舍得住过这么贵的。我说那前任过来了，那咱们就住一个好一点的，就等他过来，他是晚上10点左右的飞机飞过来的。飞过来之后，然后他看到我订这么好的酒店，他其实有点惊讶，他说那个就是有点浪费之类的。我说不浪费。然后我们就打开，我还记得那个晚上的时候，那个东方就是那个外滩景色特别好，我们一打开就是外滩的景色嘛。而且我们这个房间也是特意挑的，就是外滩的景色特别好。然后一打开，我们就谁也不说话了，就在那看景色，谁也不说话。后来2个人还是发生关系了，就是跟前任还是发生关系了。发生关系之后，就是也没有说在一起，也没有说没在一起，反正就是就很自然的就发生关系了。等到第2天我们醒来的时候，然后我们因为那个带早餐嘛，肯定想发生一下呀？没有，不是，每个人不一样。其实我没有特别想发生这些东西，我觉得能跟喜欢的人在一起，哪怕不发生这些东西，我都可以然后呢，后来我们就早上的时候，就是因为那个酒店里边是我们的那个是包含那个早餐的，我们就吃了早餐，就是那个什么空中餐厅吃的早餐。吃完早餐以后，然后我们就是继续躺在床上，然后看着窗外的景色。然后他依偎在我的怀里，依偎在我的怀里。然后后来呢，就是正当这个时候，一个
特别狗的一个人出现了，就是丹青老师。我俩在那块依偎在床上，然后在那个看外边的风景，然后就是谁也不说话就看外边风景。这个时候手机叭一下响了，丹青老师给我发消息，他说：“你猜我看到谁了？”然后我说谁呀？他说那个谁谁谁。然后他说的就是我第四人，而且丹青老师不知道我跟第四人在一起，我记得好像是丹青老师好像不知道我跟第四人在一起，我也忘了，反正就是，他说他看见第四人了，我说在哪儿看见的？他说在那个小红，在小红。就是那个叫翻卡吧，那个时候叫翻卡，他说在翻卡的那个看到的。我说那有什么细节？他说他定位在上海。就大家能不能知道这个逻辑？就是什么呢？就有一个人，你跟他一起去迪士尼，然后呢，两个人住在一起，然后马上要复合的时候，这个时候你身边的好朋友说，你第四人定位在上海，就是软件定位在上海，那种感觉就是什么呢？就是他昨天晚上到的上海，然后白天一直跟我在就是从昨天晚上一直到现在，大概也就是10个小时左右。这10个小时他定位在上海，而且还在那个小红上发了一个类似于朋友圈的一个东西，就打卡上海。就是我看到了以后，本来就想复合的，但是心里就会觉得非常不舒服。就是你打卡在上海，你是干什么？你还想见其他的人吗？你们能懂吗？就是一个人来见你，然后你本来想跟他复合，然后呢，他落地10个小时，这10个小时都是跟你在一起，然后他居然定位在上海，然后软件上还就是发了一个类似于朋友圈的东西，然后我看到以后，我心里就有点咯噔一下，然后我也是努力的在就是放松，然后我就特别平静的说，我说你这边有认识的人吗？他说他前任在这边。我说那你是想见你前任吗？他说什么意思？我说你软件上是定位在上海了吗？然后他就警觉到，我感觉就是警觉到这个气氛有点不对劲了。他说我没多想。我说那什么叫不多想呢？我说那你来这边你是想见前任还是想见另外的人？你为什么要在软件上要打卡定位呢？他就说不出来了。他说他后来他就憋着，因为他是一个不太会表达的人。他说哎呀，他说其实就是他是把那个就是那个小红，他把小红当做一个社交软件、社交媒体去在经营，就是他会习惯的就类似于发朋友圈的那种。他说他不会见别人，但是他就是可能就是喜欢经营那个软件的那种感觉。其实他说的我也能理解，但是心里别扭。记录当下说的非常好记录当下说的非常好。然后我觉得我其实他说的这个理由他说服不了我，但是呢我就说没事，我就说没事。结果呢他就挺不好意思了，然后我就带着他去那个，好像紧接着带他去迪士尼，后来就玩了2天左右，就这个事儿也就过去了。就是玩了2天左右，然后就是我本以为我俩复合了，但是呢可能分开之后还是
哎，好像是他哭了还是怎么，我忘了，反正就是我记得我把他，就是好像去机场，好像他是那个航班，我是这个航班，我俩不在一个方向，对，不在一个方向，所以就是他飞走了，我也飞走了。再后来，就是从就是我们8月份见的面，然后一直到后边我们都没见面了，然后我们也没聊天了，因为这个事儿其实有点尴尬，就有点尴尬，所以就是哎，就也没说话了。然后你说好巧不巧啊，真的好巧不巧，紧接着我拍芝麻以后，然后突然就是有一点点热度了，第2年，然后我就突然来深圳演出，也就是在2021年的时候，我来深圳演出。我来深圳演出之后，正好他也在深圳，然后他知道我来了，然后我也跟他说了，我说我来深圳了，他说怎么样，然后他就来，因为他也不去同性恋酒吧，然后他就说那你来这演出，这个要陪着我，全程陪着我之类的，我说那好，因为我孤身一个人，然后我记得当时是每天的酬劳是3000块钱还是2000块钱，就是唱了2天，就是这边的那个酒吧给我出了就是好像5000块钱出场费，好像是就是2天的时间，然后到了以后，具体我忘了，反正就是他陪着我演出。那天晚上，我们一起吃的饭，然后他陪我演出。因为我那个时候是我第一次接商演，我还有点紧张，然后我就跟那个酒吧的老板说，我说给我来一瓶酒，我说我有一帮朋友也会过来，然后他说那个行之类的，然后就给我拿了一瓶芝华士12，就是那个 whisky， 然后前任就带着另外一个朋友，然后过来，然后就陪着我，然后我就在那块喝，跟那个前任的朋友喝着，然后就到了上台了。上台之前我就有点喝多了，我就有点喝多了。我上台以后，然后我就在那块晃晃悠悠的，其实我有点晃晃悠悠的，然后就唱了2首歌，就是值得一提的时候，那个时候就是小大夫也在那个就是人群之中，那个应该也算是我跟小大夫就是第一次见面啊，然后我就迷迷糊糊唱了2首歌，然后因为人特别多，然后我就现场又特别热，特别吵，然后我又喝多了，其实我听不到现场的伴奏的，然后就唱了2首歌，然后中间就休息了嘛，因为正常是一晚上将近4首歌还是6首歌，然后中途就是2首歌一趴，然后就下场了之后，紧接着我其实就有点晕了，然后就跟那个前任在那块聊天，这个时候突然警察进来了，就来了一帮那个就是派出所的人，然后就清场了。然后我就特别懵，因为我喝多了呀，特别懵，我怎么清场了呢？然后后来我就听他们说，好像是那个人太多了，或者说是消防没过，反正就清场了，不让，就是酒吧就是所有人都清场了，就是乌泱泱出去一大片。那个时候你也在是不是？你也被清场了是吗？什么？你讲到哪里？你讲到哪里？不好意思，我没听清，讲到哪里？就我第一次来深圳演出，然后那个警察清场。对。你也被清场了。全部人都要出去。对，就他也在，然后就被清场了，就唱了2首歌，然后就被清场了，然后我就有点喝多了，我就懵了以后，然后我就找老板，我说这怎么办呢？他说，哎呀，那个派出所就找麻烦，然后就说那啥吧，你先休息吧。结果就是说，他说那个第2天不一定，第2天通知我来唱歌，结果第2天就告诉我说第2天也开不了，就是得打点，然后我就紧接着我说那怎么办呢？我说我唱了2首歌，结果那个老板
现在是我的好朋友嘛，小虎子，他就直接给我结了2天的钱，我就手里好像是5000块钱，我唱了2首歌5000块钱，啊，唱了2首歌5000块钱，然后我就说这真的是，哎，怎么了？违反法律直播行为，这又怎么了？没说啥呀。好的，不提那个，不提那个，紧接着我就是那个，我就那什么了，我就那个就是唱了2首歌，然后那个5000块钱我就拿到手了，拿到手以后，我说这个钱不能留，我说这个钱不能留，我说这个钱赚的太容易了，我说不能留。紧接着，然后我就跟前任说，我就跟第4人说，我说那个，走吧，咱俩吃点好的，把这钱花了。他说吃啥呀？哎，这灯怎么了？他说吃啥呀？我说那个，我说要不咱俩去旅游吧，因为当时正好是那个跨年的时候。然后所有人基本上都在泰国呀，都在那个国外，就是一起跨年之类的。我说因为前任他国企嘛，然后他也是那个，跨年的时候他也放假嘛，放到好像是放到5号之类的。然后我说你这么长时间你没啥事的话，你跟我去旅游吧。我说我带你去旅游，我说把这5000块钱花了。然后他说那去哪儿啊？我说那个去一个就是比较近的一个城市就可以。后来我们就选了成都，就这样我就拿着这5000块钱，然后带着前任因为前任是一个特别就是内向的一个人，所以他会觉得说不做攻略吗？不跟家里打招呼吗？反正他就想的特别复杂。我说有钱还准备什么呀？我说直接说走就走的旅行，我就带着他，我带着前任，因为然后我就拿着这5000块钱，我就跟他去成都了。去成都以后，我记得还订的头等舱，然后他也是人生第一次坐头等舱嘛，然后我就跟他在飞机上就在那块聊天，聊到了就是当时就是我们迪士尼之行的一些就是不愉快，然后他说着他就哭了，他就觉得一是愧疚，二是就挺，就是挺，他也觉得有点委屈吧，因为每个人的生活可能不太一样，所以他就说着他就开始哭起来，然后因为我这人别人一哭就完蛋，别人一跟我哭，我就是有那种保护欲望，我就说行，不说了。到了成都以后，我们也是住酒店，然后吃东西，然后我还玩密室，因为他不会玩密室，但是我带着他去玩，然后我记得玩的是那个僵尸的密室，然后第一次看见他那么外向，就是因为之前也没见过他外向过，然后也是在一起3天的时间，也是该发生什么就发生什么。然后那种感觉就是真情侣，那种感觉是真的情侣的感觉。包括我们也见了那个徐铮，因为那一次正好那个徐铮要见我，然后我们就是跟徐铮还一起吃了个饭，徐铮还带我们去吃饭之类的，就像情侣一样。结果呢，我就以为说我俩的关系不用说复合或者不复合，感觉上就是情侣。那个时候我俩确实没在一起，但是该发生什么就发生什么，然后紧接着就是又到了分别的时候，然后我要飞北京，他要飞深圳，然后把他送上飞机场了，好像是那个就是我俩飞机隔得也不太远之类的，反正就是好像也是同时飞，具体我真的忘了。然后我上飞机之后，我就跟他说，我说你上飞机了吗？他说上飞机了。我说那个玩得开心吗？他说开心。他说谢谢你花了这么多钱，怎么样的？我说你说这个就有点那个见外了。我说你开心就好之类的。我说到家跟我说一声。他说好。
紧接着我就是马上要飞了嘛，马上要飞了，不就得关手机吗？我就得关手机，关手机，哎，突然我就收到了一个转账，他给我转了2000块钱。就你们懂这种感觉吗？就是你为了别人花点钱，然后就一起出去玩儿，然后也非常甜蜜，然后也算是男朋友之间的那种感觉，然后突然就是玩儿特别开心的时候，他给你转了2000块钱。因为我俩是之前在一起，然后突然又就分手了，然后又重新就是出去玩儿的。然后他就突然给我转了2000块钱，我整个人我就说，我也没说什么，我说啊，我说，就我什么都说不出来。后来我说我懂了，然后我就收了。对，我说我懂了，我收，这件我就收了，收了之后就。在我的认知里边，他就是不想跟我复合，他可能就是怕欠我人情，所以他给我转了2000块钱，啊，他给我转了2000块钱，啊，后来就挺尴尬的。但你说这个命运呐，咱们就说命运真的是好奇怪。我不是那个1月份，1月4号跟他就是说再见嘛。紧接着我过完年之后，然后就是我那个时候就要开酒吧，我就要开酒吧，然后那个深圳的这个酒吧就想找我接手，然后呢，我综合考虑的话，我说那深圳这个酒吧非常便宜，然后因为我的想法就是说我30岁的生活要跟20岁不一样。我30岁我要做个实体，然后我要有这样的人生体验，所以我就说那我是以开酒吧为目的，赚不赚钱无所谓，好不好做无所谓，我就是要有这样人生的体验，所以我就说那既然这边便宜，成本比较低，我又敢试错，我没有必要在北京花那么多的钱去开那种酒吧，我还不如来深圳做一个小酒吧之类的。后来我就毅然决然的，就是排除所有人的异议，你知道，就是我开酒吧这件事情，所有身边的人都不同意，都说我，因为当时的我是一个没有，就是比较社恐的一个人，就是不是也不到社恐，但是绝对不是一个外向的人，然后再加上我又没做过生意，他们就说，哎，你花几十万去一个异地的城市，又没有任何的朋友的基础。你去开一个酒吧行业，首先你人脉你都没有，然后我就说我去，结果我去了之后，当时是有我认识一些大哥，确实是有一些人脉帮我处理了之后，然后我第4任知道我来了之后，帮我租房子，然后我没有地方住的时候，他让我住在他新家里，因为他那个新家是刚装修好的。他家人都没住过，然后带我住他新家里边，因为特别的小心谨慎的一个人，他居然能把我带到家里边，而且我们又不是情侣的关系，所以我觉得，哎，做的真的挺好的。然后那个时候我每天就是因为刚接手酒吧嘛，然后每天都要喝酒，然后我每次就是8点去店里，晚上8点去店里，半夜4、5点钟回来，3、4点钟，起码3、4点钟回来。我每次回去的时候，他都在那坐着睡着了。后来我就说你为什么坐着睡着啊？我就问他，我说你为什么坐着睡着？他说因为他打呼噜，他怕我那个就是睡不好。他打呼噜比我打呼噜还要严重，所以他就是怕打扰到我，所以他就坐着在那块睡觉。然后每次回去了以后，然后第2天醒来的时候，床头柜上有一杯水，然后那个飘窗上有今天我要穿的衣服，
在他那住了半个月，每天如此，每天都如此。哎，你就会觉得说，哎，又出，就是他是一个特别特别谨慎。你想想，就国企的人，他非常非常小心谨慎的，他很怕就是说影响到他的工作呀，被别人知道他的身份呐，然后被邻居知道什么他是 gay 呀，就怎么样，反正就是各种。但是他能把我带回家，然后又帮我找房子，然后又每天照顾我，哎，我就觉得太好了。他那个房子就是20万一平，我都不知道那个房子那么贵。一开始因为我也不看重别人的那个条件，因为我觉得就是他那个顶多能算是一个比较好的住宅，我没想到后期那个地段那么贵。后来就挺好的。然后后来他帮我找房子，然后我就那边在收拾房子，就是他帮我找了一个房子又一个房子，这边都收拾差不多了。然后有一天呢，有一天我每天8点多我要去店里嘛，然后那天7点左右我们吃完饭。躺在床上呢，在那玩手机呢，在那腻歪呢，我俩。突然有人敲门铃，就是敲门，然后他就吓一跳，因为没有人敲他家门铃，除了他家人，除了他家人，他就吓一跳，因为他怕解释不清，然后他就赶紧趴那个猫眼上看了一下，然后他就跟我说怎么办？我说你妈来了吗？他说不是。我说那谁呀？邻居。我说那邻居来了，那他干什么呀？他说你先藏那个厕所里边，你先不要出来，你藏厕所里边。我说哦，好，因为我在别人家里然后人家怕那个就是出柜，那我肯定就是人说什么我本能的反应就是别给人家那个添麻烦嘛。我就说好，我赶紧去厕所。我就去厕所了，去厕所，我就本以为就是几句寒暄，然后把邻居打发走了就完事儿了呗，没有，10分钟过去了，20分钟过去了，30分钟过去了，40分钟过去了，40分钟过去了。然后我在厕所里，因为就是这个季节，就大概2月份左右，那个时候也非常冷。然后因为我特别慌忙就是从床上蹦起来，然后去厕所。我是没穿袜子的，我也没穿拖鞋，我就在那个就是他家那个厕所的是瓷砖的，我在那瓷砖里踩了40分钟，那个瓷砖冰凉的，我在那块站到脚都已经冰到不行，就已经感觉关节炎都犯了，这风湿都犯了，你知道吗？站了40分钟。有的人说你为什么不坐着呢？不能坐，因为我那个时候我就想说，哎呀太累了，我想坐在地上。结果他家有个电动马桶，那个电动马桶是感应的，只要感应到一定距离，感应到你的话，它就会自动冲水。我稍微动了一下，那边在那块冲水，开盖冲水，关盖冲水，那个冲水的声音很大的，我就怕就是那个客厅的人听见，我就在那块就是站也不敢站，坐也不敢坐，然后我心里还着急，我就说怎么能这样呢？我说一个邻居而已，几句话就打发走了，我说怎么就这么费劲呢？然后我就开始给他发消息，发消息也不回。因为我拿着手机去那个厕所呢，发消息也不回。然后大概40多分，马上快50分钟了，结果这个时候他就突然开门，还不好意思，你出来。人走了，就开始跟我特别抱歉了。然后我就真的压着心中的怒火，
怎么这么久啊？邻居那个阿姨不走，就非得跟我聊天，然后直接坐在那个沙发上，就一直没有走的意思。没有走的意思，你就说你有事你先出去，他不就走了吗？不是这个就很难吗？就一句两句就把，你这是你家，然后你家客人，你随意的你编个谎言，你就可以把他骗走的呀，你为什么这么困难呢？然后他说，哎，对不起，怎么样？我说行，我不说了，然后我就赶紧穿鞋。他说，那个怎么样？他说那个你去上班啊？因为我马上，因为我每天是8点多我就往那个就是酒吧去嘛，我等了40-50分钟，我那边可能要迟到了，而且还没吃饭。我说我穿拖鞋，我说那个脚都拔得慌，我说太冷了，然后我说也不能这么长时间吧，然后紧接着我就开始穿拖鞋，然后我就开始穿衣服，我就往外走，他就非常抱歉，他也不敢大气儿都不敢喘，抱歉，然后不在旁边也不说话，然后他就陪我坐地铁，因为那个时候我没有车嘛，他就陪我坐地铁。然后坐地铁，然后我们就是坐地铁的旁边有一个龙江猪脚饭，我们就在那块吃猪脚饭。这里边就是这个过程里边，我一句话没跟他说，因为我真的是生气，但我就觉得这不是一件特别大的事儿，我就没有必要发泄出来，我就自己生闷气，他也不敢出声。结果我们吃猪脚饭的时候，然后他就那个就跟我说。他说他不知道该怎么去跟邻居说，然后我就忍不住我就说，我说你也太害怕了吧？是不是如果说迎来你的邻居，或者说你的同事，本来咱俩走在大街上，你一下能给我推到那个绿化带里边去，你至于这么怕吗？总有理由，总有借口啊！你就说这是你的朋友，这是你同学就好了。你这点心理素质都没有吗？然后他就不说话，然后我就自己上班去了。我那句话没毛病吧？大家你们就说我那句话没毛病吧？就是他专业的，就是他的心理素质都没有，对吧？就是邻居也好，同事也好，我俩。你们有一个画面，你们能感受到那个画面吗？就比如说我俩那个他下班或者是我下班，然后我俩在逛街，然后本来特别那个兴高采烈在那逛街，这个时候迎面来了一个他认识的人，然后不知道他身份的人，然后他紧接着他就不敢跟我说话，然后他就紧接着走起来，那个我一脸懵逼，我就在不知道发生什么了，或者说他一下就跟我甩开特别远。他就是这样的，他怕说出来任何借口会伤了你的心吧。咱们直播间里有一些人，就像晚睡的这个熊猫，我都不知道他在说什么。你们来帮我解释一下"晚睡的熊猫"这句话它的意思是什么？就是你们能给我解释一下"熊猫"这句话的意思是什么？我都看不懂。怕伤了我的心。怕伤了我的心。就有些人的思维逻辑和理解能力不是说是一个同频的一个东西，你说什么东西我不懂。对，不会听课的同学，是的，东东的就是宠物农场，就是他就是这样的人，就是我觉得这个就那个那谁呀，就那个就是刚才那个晚睡的熊猫，我就觉得他好像就是6号的同学，然后突然插了一句话，他都没听明白这是怎么回事所以就是我就因为这个事儿，然后就跟他又有一点点小毛病。紧接着后来我就因为正好他给我找的房子已经收拾好了。然后我也一直觉得住在人家也不太方便，而且他可能就是邻居也好，或者是家人也好，可能会来家里怎么样？我说总在那住也不太好。
后来我就搬到自己的，他给我租的一个房子。他给我租的房子其实他帮我找的房子，钱还是我付的，因为我那个时候白天要睡觉，所以他下了班以后他帮我找，然后他帮我找了好多，然后就帮我找了离我酒吧特别近的一个地方，我就住进去了。住进去以后，其实我俩又有一段时间，大概1个月左右没说话，直到有一天他说他发烧了，那个时候发烧是很严重的。我说那怎么会发烧呢？我说是不是阳了？他说不是。我说那我去照顾你，他说不用。我说那你下班你来，我带你去吃好吃的，吃点辣的估计就好了之类的，反正就是我俩又见面了，见完面以后，然后吃了一顿饭，然后他就到家里了，他就在那块住了，好像他在住了一晚上还是没住，反正就是在他发烧的时候，我俩又发生了一次关系，就很奇怪，你知道吧？我跟他的那个关系里边，其实我不是爽的，对，我跟他在那个行为里边，我不是特别爽的，因为他的身材可能不是我的菜，对，身材不是我的菜，然后呢，但是我每次都非常喜欢他的状态，然后呢，发生完关系以后，然后他也非常，尽兴或者说愉悦的时候，然后我说，咱俩什么关系啊？怎么又发生关系了？他说谁知道呢？我还生着病呢。我说那怎么着？咱俩是复合呀，还是不复合呀？他说他说不知道，他好像说的是不知道。我说那不知道咱俩发生什么关系呢？他说不知道，他说你别问我之类的，然后他就回避这个话题，那我就不方便继续问了。我觉得那他肯定是觉得说我不太合适，或者说他有正在觉得合适的人，或者说他想尝试一下另外一个可能之类的然后我就觉得说，哎，那不确定关系呢，对吧？他也不确定，或者说他有其他在接触的人，那好，那我也不追问。紧接着，然后我去北京了，然后就是搬东西，因为我北京的东西要邮到深圳来，还有那个 Monkey 我都要把它邮过来，然后我就回了一趟北京。回北京之前呢，然后就有一个影视圈的大佬就联系我，就是通过我身边的一个好朋友，然后就想认识我，请我吃个饭。紧接着，然后我就回北京处理自己家里的事儿了，然后顺便呢就抽空吃了个饭。这个饭就是挺意外的这个影视圈的大佬真的是影视圈的大佬，然后吃了一顿比较贵的一个餐厅，然后呢又场面比较大的，然后这个影视圈的大佬就是很厉害，对，很厉害。然后后来我对这个影视圈的大佬也算是一见钟情，因为一开始我不知道是谁，然后这个影视圈的大佬，然后就是故意为了我安排了一个饭局。紧接着这个影视圈大佬进来的时候，他的长相是我的菜，然后再加上他的音频，因为他肯定有钱嘛，他的衣品和那个那个人格魅力会非常非常的牛逼，然后也是我的菜，然后对我又比较上心，反正就是各个优点都在一身。然后晚上的时候我就喝多了，喝多以后我还记得喝多的时候还有点小开心，我说拍了芝麻之后没有什么反响，我那个时候以为芝麻没有什么反响，或者说这个反响其实就可能就是那个反响，没想到老天给我埋了这么大一个礼物，就是老天会把这个礼物揣在后边，然后就一直不给我，等我不经意的时候突然给了我一个大礼物。因为这个影视圈的大佬，如果我跟他在一起的话，可能我就是一飞冲天的那种后来我就
我就跟这个影视圈大佬，我们就去了一个比较安静的酒吧，彼此醒了点酒，然后我就跟这个影视圈大佬我说你为什么要做这些？他说啊，觉得你非常非常的有才华且上进，很特别。他说之前其实是因为龙二关注到这部片子的，但没想到就是让人就是动了什么怜悯之心之类的，反正就是因为我那个角色可能比较刻画的比较细节啊，所以他就会觉得这个角色其实哎就让他一下有保护的那种欲望，他也是个一嘛，我说那我不是一呀，不是我说我也是个一呀，对吧？我说那个我也不是个零啊，对吧？啊，他说那个也没想那么多。我说但是其实我挺想跟你在一起的。他说那怎么办呢？他说我有家庭。他说他说那怎么办呢？我说怎么了？他说哎呀，他的情况有一些特殊。我说怎么的？你是有家庭还是有孩子？他说对。我说我不介意。然后他就想了大概3秒钟，他说那好，咱俩在一起。就这样我就跟这个人在一起了。这一见钟情，然后俩又都是那种特别直、特别钢铁直男的两个人，然后就吃了一顿饭，然后喝了一顿酒，然后他又是如此优秀的人，我也就这么优秀，然后就觉得两个人都很优秀，就都很优秀，我就说那咱俩在一起，就在一起了。在一起之后，然后我就回深圳了嘛。回深圳之后，我就跟这个第4任我就讲了这个事儿，第4任非常生气，没做零没做零，因为我跟这个人就是说是在一起了，但是没在一起几天，就因为个性不合就没在一起了。但是我就把这个事情我就告诉第4任了，我说哎，我遇到了一个影视圈大佬，我说我跟他在一起了。他说什么时候啊？我说那个就是回去就是吃饭的，就是回去跟朋友一起吃了个饭，他做的局。然后第4任他说好吧，我就明显感觉到他生气了。我说怎么了？他说没怎么。我说你不要给我来这一出。我说我想跟你复合，然后你不跟我复合，然后现在我跟别人在一起，然后你又不开心是吗？他说没有啊。他说我也没有说不想跟你复合呀。我说那我问你复不复合，然后你说你不知道。他说对啊，不知道之类的，反正就是，后来我就跟第4任就没在一起了，就跟第4任没在一起了。我们今天讲的是第4任，所以就不讲其他的啊。后来就是我跟第4任就没有在一起，就因为这个人我俩就没在一起。但是我跟这个人影视圈大佬我们在一起不到几天，我俩就因为个性不合就又没在一起了。我最终失去了第4任，然后也失去了这个影视圈大佬，最终两边都没得到，也没有我紧接着又遇到第5任和第6任特别是第6任认识2年，就是在一起2年，对吧？所以咱们就是说，就对第4任其实就有一点点无语。我到现在我都发现，就是第4任。后边其实没跟第4任在一起，然后突然有一天我发现第4任在直播，我说你怎么能直播呢？我说你这个工作特质你怎么能直播呢？因为他就是那个公务员嘛，我说你不怕别人就是缠着你就搞你啊？他说没事儿，他说就是那个直播玩儿，我说那你自己小心，我说我也没有权利管你。他说好。紧接着然后他就不直播了，就因为我说完了以后他就不直播了。不直播以后，然后过了一段时间，我第4任，然后就是我们又在微信上聊天，他就跟我说，他说其实那段时间直播是想证明给我看，他说
因为他有的时候我直播会说到第四人，他也会看我直播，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内向的一个人，所以他想证明自己，就是有一天可能会改变自己，所以他就故意的就是突破自己，所以才直的播。再后来我跟第四人就没联系了，然后直到后来我才知道他家那个房子有多贵。前一段时间就是前一个月左右，然后我看了一套房子，那套房子大概1000万左右，然后在看那套房子的时候，我就发现，哎，这不是那个第四任的那个他妈妈家旁边吗？我说，哎，那个我说那问一下他吧，因为毕竟是他妈妈家旁边嘛。我说那他肯定懂啊，咱们也不懂这个地段到底好不好。然后我就跟第四人我就打开聊天，我就跟他说，我就说嗨前任，紧接着我就发现红色感叹号，我就发现红色感叹号，然后我就懵了。懵了以后，然后我就说那个，我就又发了一条信息，就是验证的信息。我说不用通过啊，不用通过，我就是想在那个某某某地区，然后买一套房子，啊，叫什么什么小区，然后那个因为你妈妈家住这儿，我说你会不会了解这一块儿？你觉得这个盘怎么样？我说不用通过之类的，然后他就给我回了，他说。啊，那个这个小区挺好的，他说我也在看这个小区，我说你这么多房子你还在买，就我俩就是没通过的那种聊天啊，就是彼此验证的那种。我说你这么多房子你还要买，我说没想到你是个那个就是那个房姐之类的，然后他就跟我说他也要买这边，然后当时我也非常想买，但是因为1000万的房子咱们买不起，然后本来就是我俩差点成为邻居，但是我估计他可能买了，但最终我没买到那边房子。对，他是一个非常非常拧巴的人，就他是一个怎么说呢，就是闷骚，就是他是外表他是一个非常非常害羞的一个人，但其实心里特别热情。而且呢，他跟我说过一点，他说他跟别人在一起不这样，他跟别人在一起他就会很自在。他跟我在一起，他就会很紧张，他会害羞紧张，然后不知道该做什么，因为他会觉得说，之前是看就是看你的那个微电影、微剧的，然后突然就变成男朋友，他觉得有点转换不过来，所以说就这个人就很好，包括小大夫，我觉得跟第四人其实有点像，就是他俩感觉上其实有点像，但是呢，小大夫比第四人就是要肤浅一些，就是第四人他属于就是好像比我年纪大1岁，就是他是一个非常内敛的一个人。小大夫呢，就是可能他俩差10岁，小大夫呢就是比较什么都浮在表面上，对，小大夫是这种。小大夫是这种，但是他是那种就是什么事儿我都是憋在心里，然后都是那种就是害羞啊、不表达呀那种状态，挺好的，我觉得他挺好的。包括就是他跟我说，他说他把我那个删除了，其实是因为他谈了新恋爱。我说好，祝福你。就是我对他没有什么遗憾，因为我们断断续续牵扯了这么久，而且又有这么多交集，然后然后我曾经问过他一句话，我说，哎，我说那我算是你的前任吗？因为我俩在一起，就是持续的时间比较长，但是可能在一起几天就分了，然后但是呢又是以前任的关系又在相处，所以我就说那我是你前任吗？就是我俩加起来总共在一起相处的时间也不过2-3个月，那我也不知道算不算前任。他说怎么不算啊？他说你看你又努力又上进，然后又有名气，然后又那方面又那么厉害，对不对？他说有这样的前任就蛮好的呀，对啊。然后我就说，我说那因为你认可我，我也非常开心，对。其实我跟他的关系好像更像是朋友的关系了，对，就没有那种什么前任那种尴尬的那种，好像我跟
所有的关系里边，好像跟他算是比较轻松的，啊，跟他算是比较轻松的。因为什么呢？因为他真的是各方面条件什么呢，就是非常独立，啊。虽然说我俩在一起还都是就是可能还是我花钱比较多，但是呢，他不会让别人就是觉得说，哎，他是没钱或者有钱，他可能就是因为他家庭条件比较好，所以他也不在乎这些东西，他也不在乎这些东西，所以就是跟他在一起是比较轻松的，好了，今天直播就是进入到正式话题啊。我刚才讲这个故事，其实主要就是为了上人儿。我们继续呢，还是要卖今天的东西的啊。这两天看我直播的都知道，我最近在断舍离啊，断舍离。现在这个大家来我直播间都要就是看过来了啊，咱们就是断舍离的一些物品，我们也整理出来了啊，大家就是随意的挑选啊。说一下就是咱们这个怎么样的去跟我们联系，熊狸来上线。所有在我直播间里的朋友们啊，我接下来展示的都是我个人穿过的衣服，或者说没穿过几回的衣服，或者说就是拍戏的道具的衣服。你们如果需要的话啊，就联系那个叫熊狸的，就直接私信他，该多少钱多少钱。但是我们的价格都是非常非常的便宜的，就等于是断舍离的，断舍离大家能明白吗？就比如说我随便拿出一个短裤，这个短裤10块，这个短裤10块穿过的，短裤10块，啊，不包邮啊，所有的东西不退不换不包邮，啊，10块钱，10块钱啊，包括这个裤子10块。就是所有的东西都是好的，都是能穿的，但是你看你介不介意啊？你要说就是哎，我想买新的，我这里没有新的，有新的可能就那么几件，因为就是有的时候买了很多道具的衣服，然后就是哎没那个那啥，没穿，然后就一直在那放着啊，10块10块啊，10块10块都10块，然后呢，一件一件介绍吧。啊，一件一件介绍。首先呢，短裤、睡裤啊，短裤、睡裤，然后它是比较透气的，它会有一点点，就是你这么看的话，它是会有一点点就是漏光的，啊，但是它不走光，它是漏光不走光，透气啊，但是不透人啊。这个短裤那个。有请模特给大家穿一下，来，小大夫穿。我穿呀。对，因为小大夫腿粗，像这种东西还是他穿比较好，我腿太细了。啊，你上一边脱去，这样就看不见，哎，这样看不见。这没人吧？没人。没啥，就有。快一点，别让大家等你。来，我先给大家介绍这一款啊，这一款呢，如果我没估计错的话，这款是那个拍戏的那个道具，于小鱼就是芝麻那个不是那个小茉莉里边呢有一个角色叫于小鱼，他不是房产中介嘛，然后当时就说给他配一个那个西服，结果就给他买的，但我穿这个尺码我穿肯定是有点挤了啊，房产中介。啊，20，这个尺码就是相当于就是 M 号啊。如果说你需要这么一件衣服 ，M 号啊，就这样，纯黑色，然后后面有一点点开叉，这个你看这个叉都没开，就是它就是连穿过都没穿过的啊。这个我穿稍微有点小啊，你们就是需要的20啊，20。就你完全可以，就是说那个你毕业了找工作呀，啊，或者说就是哎没事就是玩点 cosplay 呀，20，对20，来小大夫换好了，给大家看一下，10块的短裤啊，10块的短裤。在这儿呢，镜头。对，离远一点。对。这是他穿的效果，因为他可能腿有点短。我的腿哪短啊？我的腿那么长。给他漏光。我的腿哪短啊？那么长。
对，10块不包邮啊。然后那个身高体重是那个他是1.72米，他是1.72米，体重是那个82。1.72米，体重82能穿啊，就是你大概1.75米，体重88也能穿，啊，这个就是比较宽松一点，但是你要比较瘦的朋友就是紧身牌，因为它是比较宽松的款式啊，就你瘦一点，我可能会没有那么好看，就这种短裤其实还是粗腿好看，你可以当睡裤，然后也可以运动去穿啊，10块钱，啊，10块钱。有需要的直接就私信，兄弟再跟大家说一下话，来。你们要截图，因为这个产品真是比较乱。对。一定要截图，你们要啥，然后呢，我会回关你，然后你就能发图片。好的，来，这个先放一边，需要的话啊。需要的截图啊。模特大概多高多大？他不就是那个啥吗？不说了吗？1.72米，体重82，1.72米82，啊，1.72米82。1.72米82啊，1.72米82，10块钱。来，换下一个。这个这个粘上了，这个不要。这个粘上点那个油漆。来，接下来我来。这个裤子啊，我前2天还穿了呢。就我们直播间里全都是那个，就是为了什么断舍离啊，给大家穿一下。这裤子什么牌子的？优衣库，我就记得这是优衣库，买了很多年啊。给大家套一下，大家看一下，这裤子其实里边有遛狗的东西。这裤子啊。这裤子它是属于一个就是什么是军绿色啊，军绿色的一个裤子啊，给大家穿一下啊，把这个衣服脱掉，方便大家看。比如说我穿一个白色的纯 T， 然后穿一个这样，把它一系。什么尺码？我是身高是1.75米，体重是88。这个有人要的，丢这边。有人要的。啊，这个。西服我丢多少钱？20。哦。好吧。来，这个裤子优衣库的啊，优衣库的。然后因为我穿的次数比较多，所以就是可能会不像其他的那些那么新啊，但是大家也完全可以穿。10块，刚才说20，现在10块。10块啊，10块不包邮，不退不换的啊。我身高是1.75米，体重88。身高1.75米，体重88啊。身高1.75米，体重88啊。一个裤子，它是一个小脚裤啊，啊。身高1.75米，体重88，一个军绿色的啊。有需要的，咱们就联系这个管理员熊黎啊，啊。10块啊。因为咱们是这个断舍离，所以不退不换啊，也只有这么一个尺码，就是你身高，我觉得都还好啊，身高什么的都还好，这体重什么的大家控制好了，就是别太胖，因为这个裤子太胖穿也不好看啊，就稍微瘦一点的人穿好看。你像我就是稍微有点胖，可能就穿不出它这个运动感。我现在穿这些东西就有一点点就是棉裤的感觉。来，这也卖了，哎呦我的天！你别作假，啊？作假干嘛？你不要在那块是瞎搞，人直播间里会觉得说那个很奇怪。原味嘛，不是原味，这个都是自己穿的，然后
但是是剩的。是人家给钱了都。来，这个是那个跟昨天那个白色的那个是一样的啊，大家可以感觉到这个面料非常的垂啊，非常的垂啊，这就是一个可以当正装的这个衬衫去穿，也可以就是我这个外搭，夏天一穿啊，夏天一穿外搭，它是一个类似于一个，这是什么绿啊？薄荷绿吧。薄荷绿啊，薄荷绿一个颜色啊，这个也是10块啊。很春天的一个颜色。很夏天，其实它很夏天啊。身高1.7米，体重62，不能穿。这个稍微你要穿的话，稍微有一点点肥了。有点像茉莉的那个对奶茶的感觉。对，10块钱，10块钱，这都是我自己穿的啊。你可以当正装穿啊。比如说什么是正装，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正装这么穿。给大家正装试一下啊，因为你看我的奶子它稍微有点下垂，所以正装我穿的就不好看。你看有的有胸肌的，这衣服咔咔一穿老霸气了啊！你们想象一下，就是你上班的时候，你正装一穿，哎，正装怎么穿？对，这是正装穿法。其实它怎么穿都行，大家能感受一下啊，怎么穿都行。你像我觉得衬衫这个东西，随意啊，大家随意去买，10块钱出不了错，出不了错。啊，我如果说要系扣的话，那我就赶紧把这个拆开，把这个扣系，就是说我把这个下边拽啊，对吧？我就得把它晾开啊，就这样的啊。夏天的感觉啊，我在那个沙滩上走一走，还有我平时溜达溜达啊，怎么买？来私信那个熊狸啊，私信熊狸，私信管理员熊狸啊，10块钱，10块钱啊，因为我们是在断舍离搬新家了，好多的旧物，因为我们小区又不像别的小区，就是深圳的小区可能会有那种直接就是啊捐到什么什么地方的那种旧物的那种，我们这没有啊，没有，我们扔了觉得可惜，那我们就赶紧变点钱吧，因为装修其实花了不少钱啊，那我们就直接卖掉10块，10块，不退不换的啊，不退不换的，对，卖衬衣。可能在你们的城市可能会有一个反季节什么什么这种说法，但是，在深圳来讲的话，其实，冬天只有1个月，就是冬天之后就是夏天，深圳是这样。这个没人要，换一遍。这个有人要。啊，又有人要了，是同一个人吗？另外是谁呀？是他，陈的。啊？什么那个英语啊？那个什么？是他啊！来，这个裤子我是驾驭不了，这个裤子是优衣库的，啊，穿过一回，优衣库的穿过一回，你看这个我都没拆，这个裤子我驾驭不了，这个应该是适合就是腿稍微长一点的，它这个裤子为什么我驾驭不了呢？它这个裤子吧。直腿裤，然后呢又长，然后呢它越往下它越小，但是它这个小吧，它这个又不是这种就是小脚的，它是这种直筒往下的啊。啥尺码先说，我的尺码都是我的尺码，就是我不说了吗？我身高是1.75米，体重88，啊。如果说是按照那个尺码的话是 L 号，但是这个 L 号真的很大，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个衣服很难驾驭。就是如果你们有喜欢的，就是可能你腿比较细的话，或者说是你个子比较高的话，这个衣服是有人能驾驭，我驾驭不了。我给大家看一下，就很奇怪的这个裤子。我当时买的时候我是没试的，所以就是。对，它是这样的，
它穿上以后吧，它有点显身材。但是你像我这种没身材的话就很奇怪，你知道吧？就是你看人家的腿就到嘎叽窝的这种啊，人穿这种裤子就很好看。你像我就觉得好奇怪的一个裤子，啊，又紧，但是它这个还是弹力还比较大，优衣库的，啊，所以你们有需要的话就直接来。你像我穿我就觉得不好看，啊，我穿我就觉得不好看。可能会显屁股吧，这个衣服可能会显屁股。然后它是一个比较轻薄的一个衣服，然后弹力又比较大。这个有点就是有点户外的那个户外的那种状态。虎二骂过你吗？虎二为什么骂我？虎二为什么会骂我？又义卖了屠龙。给我吧那个。也有人要了。你不要虚假。来的10块啊。10。给我吧。有人要吗？你不要虚假啊！你不要为了做数据。妈呀，什么是数据啊？我每天发那么多快递是假的吗？这你不要就是说。直播间里面的人都买的东西，你们自己是不是第2天就发出去了？一天打包这么多。来，这个裤子我穿不了了啊！但是这条裤子我之前总穿。啊。阿古达木，你什么意思？是什么意思？你说什么？你在我直播间里说什么玩意儿？听不懂你在表达什么啊？麻烦你就是表达稍微清晰一点，要不然我不知道该怎么回复你啊。这个裤子以前我是总穿，但是我现在穿不了了。为什么穿不了？我给大家看一下。就之前我穿这裤子正正好好，现在就是不吃饭能穿，对，不吃饭能穿啊。这个裤子我个人会非常喜欢的一点是什么？它是有一点点工装裤，然后呢又比较肥肥大大的这种，就是穿着就是不出错，同性恋会喜欢。同性恋会喜欢比较就是比较这种宽松的这种感觉啊，宽松的这种感觉啊，包括你无论说你穿的老爹鞋，还是穿了一双就是平板鞋都好看，穿旅游鞋都好看啊。它这个兜儿会比较多啊，但是呢，就是说它，你像我这身高1.75米，体重88，稍微有点，看一下就是。就是有点穿不进去啊，就我这个我穿不进去，但是就如果说大家就是比我稍微瘦一点，身高跟我差不多，体重跟我差不多的，可以试一试，可以试一试啊，可以试一试。有人要。有人要是不是？土豆那里土豆要。土豆要，这个我们还没说价格呢。多少钱一个呢？20。20。20能接受吗？20。阿古达木你疯了！阿古达木你是哪里人呢？你为什么你感觉你精神不太好？就他在我直播间里左一句右一句的，是想表达什么？管理员把他踢出去。阿古达木。对他好像有点精神病啊。20块钱那边。不是，你们不知道我的直播间里都是我自己穿过的旧物啊，我是断舍离，不是新的，好吧？不是新的，所以就是你们可能会觉得便宜，但是我不觉得，因为我这些东西放在那儿吧，我也不怎么穿，对，我不怎么穿，所以就是无所谓的。然后这个裤子也是一个工装裤，这个工装裤其实适合夏天穿，而且这个裤子我也是总穿，但是呢因为总穿的裤子就稍微有一点点就是磨损，你看
我记得它原来好像不是这个，好像这边是有一个标的，它还磨没了。对，因为我总穿这条裤子，在视频里面，因为你们也总看见，我给大家穿一下这条裤子，我觉得真的好看。这条裤子稍微贵一点，40块钱啊，40块钱，我就觉得这条裤子很好看。它适合夏天穿啊，适合春秋夏，但是其实它面料真的是相对柔薄一些啊。在工装裤里边，它算是柔薄的啊。大家看一下，我会觉得这条裤子很好看。就我很喜欢穿工装裤，啊，它是肥肥大大的这种感觉，就穿完就是显腿粗屁股大。我觉得同性恋都喜欢这种啊。你们要是看不清款式的话，你们把那个就是评论就是往左滑或者往右滑，就能看到这个裤子的一个全貌啊。其实这个裤腰你们看，其实也有点小了。啊，也有点小了，需要的咱们就40块钱啊，需要的跟那个熊狸去说啊，跟熊狸去说，咱们就处理掉啊，处理掉。就这个裤子，你看我平时走，非常的轻，非常的就是舒服。对，它不是那种牛仔裤，它也不是那种就是蹦蹦叉叉的，150可以穿吗？150可以穿，啊，150可以穿，150可以穿。但是150的话，你稍微就是系个小的那个裤腰带啊，系个小裤腰带。你像我，你看我这是170，你看这肚子勒成什么样了？对，裤子勒成什么样？就是有的人说裤子好胖，其实它就是宽的那个版型，它就是宽的版型。所以我要留着吧，我其实挺喜欢的。但是你们看这勒成这样了，啊，勒成这样了，它是穿不了，就会。我现在是没吃饭，我刚吃完饭吃了一段时间，我要是刚吃完饭不行，这个衣服我就穿不了了。40啊，40，有没有大哥识货？我觉得40是值的啊。内裤有吗？没有，咱们不卖这些违禁的东西啊。来。接下来啊，继续的介绍，啊，大家还知道，就是说，大家应该都看过那个小茉莉吧？小茉莉的话，我穿了2套西装，其实我大概穿了2套西装，2套西装，一套是那个5万多的那个阿玛尼的那个套装，那个我不能卖，啊，那个不能卖，5万一套的那个阿玛尼的那个衣服我卖不了，但是呢，同时还有一套衣服。啊，也是在芝麻里边我穿的一套衣服啊，来，是一个西装，这个西装是军绿色的，我给大家先穿上啊，我先给大家穿上，让大家感觉一下啊，为了就是让大家整体看效果的话，我把那个刚才那个衬衫给拿回来，衬衫。里面有白衬衫，有吗？有，在下面这条。不行，那不是白衬衫，那是白西服。来，我现在穿的这种效果可能不是特别好，因为我穿了里边穿了一些衣服啊，就穿的比较繁琐。大家看一下这套衣服，这套衣服我记得是这200还是2000？这2000吧，啊，在这2000买的，我为了拍戏故意买的一个，对，故意买的啊，像大叔，我本来我年纪也不小，你们可以理解我是大叔，而且喜欢我的一般都是喜欢老头的，不是吗？我不介意，就是让别人说是什么什么大叔、老头什么啊，我真不介意，就是你爱喜欢不喜欢。我身高是1.75米，体重是88啊。我再说一下，身高1.75米，体重88啊。这个是一套衣服，给大家穿上啊。然后你们整体的看一下效果。
妈，我今年穿就是稍微有点紧巴了呢，怎么了？这么夸张吗？差这么多吗？这个就是我在那个芝麻不是小茉莉里边啊，就小茉莉里边穿的一套啊，就是那个我在阳台上，我就跟那个就是我的医生说，我说那个我还有多长时间啊？就是这套衣服，你看我这扣都有点系不上了啊，那系不上了。这套衣服啊，这套衣服啊，旧的卖了以后要全换新的吗？是的，是的。每部剧其实就因为它这个时间线不一样，所以说我没有办法用之前的。啊，这个衣服是 G 好像是 G2000，叫 G2000吧，G2000买的，然后会拍戏用的。这一套是100块钱，这一套100块钱。这2天就买到多少钱？这套应该这2000买应该是不到1000块钱吧，这100块钱啊，100块钱一套，100块钱一套啊，因为我实在我也穿不了，100啊，一套100，然后不退不换的啊，不退不换的，因为我这都是旧物，不退不换啊，大家有需要的私信那个熊狸啊。私信那个熊狸啊，然后这个衬衫因为刚才已经有人要了，啊，那个到付吗？不是，就是我们会那个找那个快递公司，然后会那个就是我们先付，然后付完之后他会有记录，然后发给你们，你们就是那什么，你们就直接就是给我这个钱就行。那个在哪儿私信熊狸，来熊狸跟大家说话。100块钱啊，100块钱。CC 是谁呀？CC 是那个，不认识。对，100块啊，这一套100块啊，这个衬衫不包括啊，这个衬衫不包括。有人要了啊，100块啊，100块，脱下来了。先付款啊，先付款，以付款为基准啊，要不然其实，这点，那我就说了嘛，在那个我们着急拍戏，然后在那个G2000买的，发不了图片，你私信那个熊狸，然后他就给你互翻了啊，G2000啊，它是一套的。你发快递，你统一就说到付，因为他们有些人到付不了的，他会跟我说让我先付。啊，无所谓。那个你说吧。你就反正就都统一。那你就跟对着镜头说呗，我说不明白。我不知道你怎么个流程。没有，就是统一到付。我后面会跟他们解释。啊，这个卖出去了哈。哎呀，来，接下来我们继续往下过啊，继续往下过。其实真的卖衣服，其实哪儿都不累，嘴也不累，脑子也不累，就是站着腿疼。你也想要西服，西服卖出去了啊，咱们再看看接下来的有没有你喜欢的啊。这稍微有点皱吧，也没关系啊，稍微有点皱吧没关系，10块钱，给大家穿一下啊，有一点点皱吧。10块钱，它是一个暗红色的一个感觉啊，暗红色，就在视频里边它可能是偏红色，它其实是暗红色。就比如说你像我这岁数大了，我穿不了这么正红，那我就穿个暗红啊，穿个暗红啊，这样的一个感觉啊，简简单单的一个纯红暗红色的一个短 T，10块钱。10块钱，我身高是1.75米，体重88公斤，身高1.75米，体重88公斤，啊，这个就是身高1.75米，体重88公斤，这是正好的一个尺寸，正好的尺码，对，这视频里是正红色，但是我这是暗红色啊，是暗红色，可能是有点滤镜的关系啊，咱们是暗红色，拍过什么戏，唱过什么歌？
没拍过啊，就是有一些小视频。哎呀妈，漏了，红温了。这没人要吗？这没人要啊，那这个过。这个有人要吗？这个没有啊？这个没有。40块钱没有人要，大家还是就是比较现实。怎么有人敢私信？你们怎么有人敢私信要阿玛尼的呀？阿玛尼的不能给你。可以给你，他5万块钱都卖你3万块钱，可以。来，这个衣服其实出镜率也非常非常高的，非常非常高的一件衣服啊！来，应该看我视频的都看过我穿这个衣服啊。这个衣服应该是今年买的，今年买了几个月呀？啊，对，地铁上那个是的。啊，这套是多少来着？哪个？就你身上这个。这个呀？20。20啊，这个是20的，啊，这个有人要了。稍微有点起球啊，别介意啊。这个有人要了。你要说好了，谁要的？我跟他说一下，就是稍微有点。休普诺斯。休普诺斯稍微有点起球，但是这个颜色呀，这个拍视频呐，出效果啊，好看啊，我比较喜欢，啊，你想要卖出去了啊，卖出去了，你不介意是吧？来，不介意就行。休普诺斯就是真的很给力啊，最近一段时间买了好多，你帮我拽着点啊，我下去。你不介意行，来，接下来这件啊，这个有人要了，拿走。哎，不好意思。再跟大家重申一下，我隔一段时间我就得跟大家说啊，就是说，咱们的衣服都是那种就是断舍离的衣服，所以都是没有什么尺码选择的，都是像我这种身材，或者说，那个就是有一些变态买的，对，你们别要求太多，而且不退不换的啊，咱们就是，继续往下介绍啊，来，刚才那个是那个暗红色，这个是一个这个军绿色啊，它俩其实是一样的啊，它是一样的，也是10块钱啊，它俩就是都打包了才好啊。这样的一个纯颜色的一个就是不起球不变色不缩水啊，这个能保证大家啊，这个是我们平时自己会穿的。这个有人要了，报价。要了。这是几块钱？这个10块。帮我拽着。小薇一直惦记我的那个粉色的小阿头。粉色小阿头。阿头。粉色的小阿头。就你总那个的。我总那个。来，接下来这个是那个朋友送我的。这个是朋友送我的一件衣服啊，然后他可能就是做那种，他跟我说他是真货，但是我觉得这是仿的啊。什么牌子呢？叫这个牌子应该是一个仿大牌。这个衣服我也没穿过几回啊，因为他这个我怕它是那个仿的嘛，所以就是一直都没穿。这个也有人要。好，10块，BV 是不是啊？我觉得他不会送我真的，对，如果说是真的话，那你就捡便宜了，我不知道是谁买的啊，就是 BV，他告诉我这个就是他是这么说的，
他说那个是他们给那个就是 BV 做那个就是那个就是生产链什么东西，然后呢，就是说那个就是类似于就是这个叫什么奥莱，他们做的是奥莱线，所以就说这个是奥莱款，然后我就觉得说我就觉得有点那个，就是因为我会觉得，因为它也有网店嘛，然后我就觉得说可能有点假，然后我就一直都没怎么穿，如果说真是奥莱的话，我也不知道多少钱，但是就是不穿了就不穿了。朋友会不会很伤心？朋友不会伤心，伤心的是我。如果说是真的的话，伤心的应该是我。这个适合稍微瘦一点点的人就是比我要瘦一点点。他们应该是一样的。对，他们是一个系列的。我喜欢穿这种颜色的衣服，我不知道为什么，就可能觉得说这样颜色的衣服会有一点点就是会有一点点，就这样的衣服可能会有一点点成熟，然后又有一点点就是暖暖的感觉，所以我就很爱穿这样颜色的衣服，就不知道为什么我会比较喜欢。对，就是可能一般人年轻人不太会选择。那你看我这裤子也是，对怎么购买？我在跟新进来的。要了，修普诺斯。修普诺，我跟新进来的朋友说一下就是我现在因为搬了新家，然后我们的这个3楼的房间没有太多的地方去放旧的物品。所以呢，我们这一段时间就把自己断舍离的东西拿出来卖掉，价格都是在10块、20、30、50不等。你要来的话，有你需要的，你就可以私信那个叫熊狸的，我直播间有一个管理员，现在在榜2，他是熊狸你们需要的话就私信他。然后这个要说明的一点就是说，因为它是断舍离的东西，所以它都是旧的东西但是不会有异味，都会就是我们平时自己穿的。你拿回去以后呢，咱们就是不退不换的。然后运费呢，该多少钱咱们就会找你要多少钱，不会就多要的这10块钱的东西跟大家提前说明白省得以后有纠纷，是不是？这个咱们有人要了。修普诺斯。来，普罗旺斯。这个红的为什么不要修普诺斯。来，睡觉时候穿的一个比较，就大家能感觉到这个面料吗？睡觉的时候穿的，睡觉的时候穿的来，我不能给大家那个光膀子试不能给大家光膀子试，就给大家试一下这种小感觉非常的透气非常就是不起丘、不变色、不缩水，这个是我们平时也经常会穿的一个睡觉时候穿非常舒服，然后夏天会非常的透气，因为它网就能看到吗？能看到吗？就是这种，你们能看到吗？它是完完全全透气的一个感觉10块，是这个胸前小标，就我觉得你们在网上应该能看到这个款，但是你们完完全全没必要花7、80买新的，就穿我的就行，我这个平时都在穿，10块钱你要啥？对不对？你要啥？你像有身材好的，你咔咔的一穿，完了露一下你的胸大肌，若隐若现的，是不是？10块。会不会买来买去就是那几个？什么意思？东哥是什么意思？这个没卖出去这都出去了。出去了？会不会买来买去就是那几个？我直播间里有没有连续来3天的？有没有连续来3天的？那个什么东哥说的这句话
能不能帮我证明？只要我们说卖出去的，基本上都会，有人付款就直接拿走啊，直接拿走，不会有那种什么卖来卖去的都是那个东西啊。这个也是一个那个坎袖，也是一个坎袖。你像我这么穿也行啊，你像我这么穿一下，你就是有一点点那个警察的不是这个PC 的感觉 ，PC 的感觉。对你有点那个 PC 的感觉，但是呢，就是平时我就是会那个就是就普普通通的穿啊，就是我不会穿这个短袖，我就直接就是光膀子穿啊，我就是光膀子穿啊，这个稍微大一点也能穿啊，这个稍微大一点也能穿，因为它是松紧的，能赶上弹力吗？赶上弹力。对，这个也是我今年买的，10块。这没人要。黑色的啊，黑色的。买了可以供着，变态。这个这个也是优酷的，这个是优某库的，给大家看一下。优某库的，这是 L 号，这个本身就是没穿过几回，但是我为什么不穿呢？因为，这可以。有人要了，普罗旺斯啊？不是，任叔叔。来，这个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真的算是比较新的，应该没洗过，所以这里有点脏。跟大家说一下同系列不是同系列，为什么呢？这个为什么我自己不留着呢？因为这个颜色其实是我喜欢的颜色，我为什么不留着？我给大家看一下，你看这个领子，它是正常是一个领子，但这个是可能是冬天的款。这个是什么修普诺斯？它是这个，它是就是稍微脖领子会糊着。我瘦的时候我能穿，我现在胖了，我的脖子也胖。就我现在穿它吧，就是会有一点点就是窒息的感觉。就是你瘦的脖子，你穿这个没问题，显高级。你要是像我这么脖子比较粗的你穿稍微有点呼吸不上，对，呼吸不上。对，它其实就是我觉得就是我没穿过几回。这个修普诺斯他要这个。修普诺斯，就是要不要办个会员卡呀？修普诺斯就是要你那个蜡笔小新的人，他呼声最高。这个衣服其实我留了很多年了，这个衣服我真的留了很多年了。这个是什么牌子？给大家看一下 ，Keep，这个衣服我真的留了很多年了，然后我没穿过，为什么呢？因为它是一个健身衣，我一直都想着说我健身，然后变好了以后，我就能把这个衣服穿得非常好看，所以我一直都没穿过，一直导致现在我就穿不上了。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衣服肯定没洗过，洗过吧？没有，没穿过，我也没，对，你都没穿过。Keep 的就是正版，就是他穿它就太苛刻了，就是我觉得一般人，除非你就是你健身有效果的人你穿它没问题。你像我这健身没有健身的人，就是你没有勇气去穿它，人家穿起来就是肚子特别小，然后胸肌特别大，就那种撑起来特别好看咱不行，这个是完完全全就是健身穿的。咱没有，这是大肚子，这个稍微贵一点，这个40吧，这个40，这个稍微贵一点，这个我舍不得。如果你们要不买的话，那我就自己留着等我身材好了再穿。因为真的就是 Keep， 我记得当时买应该也是100多，没怎么穿过
这个可能就是一般人需求的点不大，因为很多我直播间里的人都不健身。小爱同学，关闭空调。马上8点半哦。有点热，这个放这儿，这个没人要。哎，这怎么一模一样的呀？这是你的，这不是我的，两件都是我的。都是你的，这一筐都是你的衣服，都不是我的。这个我留一件吧，留一件，不卖宠的。来，刚才那个就是短袖，它有一个其他颜色，不是刚才那个透透的这个蓝色的这个有一个其他颜色，这个颜色也是我非常喜欢的。就是你们会发现，其实我买衣服，其实我觉得啊，就是颜色选的还蛮高级的，对，一样的款，但是不同的颜色，这个你就不要像我这么穿，像我这么穿有点那个太保守了啊。你有好身材的话，你就直接穿它啊。夏天的时候啊，给大家看一下它有多凉爽，你们能看到吗？你们能看到吗？就是它有多透。啊，它有多透？这个是多少来着？10对吧？10万。看得到是不是？哎，它能有多透？这个颜色我觉得比那个蓝色的要好看。我会喜欢这种颜色的东西。1米8 160斤能穿吗？1米8 160斤，你说哪个？就你这个。1米8 160，有点悬。1米8的话，就代表你上身可能会比较长。1米8还长啊？那看它比例喽，有的人是上身长下身短，有55分的也有啊，因为它这个，大家看我穿它就是稍微就是正正好好，你要是比我高的话，对不对？你就很奇怪嘛，啊，但你那个宽就是那个什么肥瘦是正好的，啊。这没人要，先放着。来，这个是谁穿的那个道具啊？你呀。啊 ，Jason 有一场戏穿的，在车里他穿的就是跟那个狸猫那个角色，他俩在车里，然后被我抓包的那个啊，他穿的道具的衣服就穿了一次，啊，是一个西装，但 Jason 他因为他比较那个高大，所以他穿就是会正好，我穿就是太大了，啊，这个10块钱，这个西装就是穿过一次没洗过。这个有人要。有人要啊，这个1米8左右的穿，我觉得 OK 的呀，这个有人要啊，10块啊。可惜了，1米8人要，还蛮合适的。这个稍微贵一点，这是什么牌子的？不知道什么牌子。这个是我在剧里边跟龙二在车上第一次见面，我穿的一个白色的一个西装，这个稍微贵一点啊，稍微贵一点，白色的西装。啊，我跟罗二在车上，然后穿了一个白色的一个西装，这个西装它其实是不太修身的，就适合我这种胖人，适合我这种胖人。现在我穿是正正好好的，现在我穿是正正好好。我去年穿的时候还稍微有一点点肥呢，现在穿的是正正好好。白色的一个西装，这个卖40。稍微贵一点啊，这个稍微贵一点，40。对，大家能感觉到吗？就是它其实我穿是非常合身的。你要是身材跟我差不多大的话，身材就是差不多，你就穿这个好看，特别有气质。你们就有的人说白色会不会容易脏啊之类的？就是多爱惜一下。对吧？你多爱惜一下自己的那个形象，你就别玩那些
土啥的，对不对？啊，40块钱，40块钱啊，需要的跟那个熊狸管理员去说啊，40块钱，这个是芝麻啊，不是那个小茉莉里边我穿过的啊，小茉莉里边穿过的，40块钱啊。再跟大家提示一下啊，咱们的这个都是旧物的一个清理、断舍离啊，咱们是不退不换的啊，不退不换的。然后，邮费咱们自理啊，邮费自理。需要的咱们跟那个直播间里的管理员熊狸去说啊，就可以了啊，跟他私信就可以了。白西装？有人要了？普罗旺斯吗？不是。这个西装真的很好。这个是谁的呀？这是我的。你的。这是我的吗？是。啊，你把那个西装的拿过来，给大家看一下。哪个西装？就刚才那个白的。嗯。这个是优某库的，黑色的。黑色的那个衬衫，优某库黑色的衬衫 ，L 号，我身高1.75米，体重88公斤，我现在穿有点瘦，你们稍微瘦一点的可以买啊。黑色的一个衬衫，黑色的衬衫。管理在榜几？我在回复私信，我先进来。管理你稍微等一下，那个管理等一会儿，那个就是在评论区里跟你说，哎，管理是那个熊狸啊，来。就跟那个修普洛斯一样。啊？我还没说价格呢。他说他要，你说吧。20。就是其实我这个其实我穿上就是大家就知道，大家就知道这是哪一场戏我穿的。这个是有一场戏。我喝多了，然后龙二扶我到那个家里边，然后碰到了那个就是杰森啊，这场戏是这样的啊，我穿着这个白色的，然后他扶我，然后我就栽歪了，然后龙二就开始给我擦身子之类的啊，是这么一场戏啊，这么一场戏啊，这个20啊。20。你穿紧的。这我穿有点窒息，对。今天的比昨天的要便宜一些，因为今天都是衣服多一点啊，衣服多一点。来，接下来这个啊，也是剧里出现的，我经常会穿的一款。也会剧里经常穿的，小茉莉剧里经常穿的一个，这个是一个仿的，也不，咱们不能说仿的，就是，A 的，这是一个 A 货啊，就是这个衣服其实就是你看出来什么牌子了吧？啊，就是这个是我在剧里边穿的。就是我在哪一场戏穿了它啊？我在哪场戏穿了它？反正就是是这样的，它这个花纹是这样的，非常浮夸的一个衣服，它是非常浮夸的一个衣服，就是你稍微有气场一点的，你穿它没问题，啊，就是你像我这种就是稍微胖一点的穿它，就是会有一点点就是那种就是比较社会气息，对，比较社会气息A 的，这是 A 的，这是 A 的啊，这个是我为了那个拍戏故意买了 A 的，故意买的 A 的，对，这个大家有需要的，咱们就是50块钱，50块钱，因为这个款式我很喜欢，就是年纪稍微大了一点，就其实就敢穿这种浮夸的东西了，年纪大一点其实就敢穿了，我之前不敢穿。我之前就觉得我完全 hold 不住，有人要了，断舍离啊，咱们都是断舍离，不退不换的，这个不是正品啊，不是正品，这个不是正品，
这绝屏是我买来那个拍戏用的啊，不是正品，不退不换的啊，不退不换的，都说清楚了啊，咱们以后别有什么纠纷啊。这个那天说有人要了，结果没人要，情趣的小衣服。对，情趣的一个小衣服啊。对，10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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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10块10块，10块啊。有需要的咱们就拿走啊。这我穿是有点小的，但是其实哎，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在视频里我穿还挺好看的。对，但是你现实当中你可能就是，我们这个就是为了拍戏用的啊，我们就是为了拍戏，然后买了一些就是类似于就是，就是职业的一些东西，所以它就一直在那放着，这个完全没有用过，也没有洗过，戏里也没出现过，卖完了就放在那儿了啊。现实我肯定不敢穿，我一穿就感觉像那个就是社区的人，就好像就是哎。那个你，那个东西啊，不要摆在这儿啊！我都跟你们说了，不要摆在这儿。等会儿人下来检查，领导就给你们罚，你们好受啊！赶紧拿走拿走。说多少遍了，啊？就那种感觉，志愿者对，志愿者对，啊，这个10块啊，10块有没有人要啊？啊，昨天那个裤子啊，昨天那个穿的那个裤子还有一个2XL，昨天穿那个裤子还有个2XL，这个30啊，这个30，昨天是卖30是不是？这裤子。啊，30啊，昨天那个就是那个黑色的那个就是那个裤子是还有一个2XL，这个帽子10块，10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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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看谁敢惹我，我去钓鱼去。给我拿个鱼竿，老伴儿给我拿个鱼竿。这个人家只是问一下，这个拿过去。那个不要吧，那个我自己留着啊。对，钓鱼的，对，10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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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帽子不卖，帽子是已经有人就已经答应了别人的。谁呀？普罗旺斯啊？任叔叔。哦，任叔叔在不在直播间？我跟你商量一下，我送你点别的吧。啊？送你点别的。小型睡衣涨价了，知道你要买就涨价了。啊，任叔叔送点别的。任叔叔说可以。任叔叔，你想不想要这个帽子？你要想要这个帽子，我可以不卖的。你觉得这个帽子好看吗？你要想要这个帽子，我可以给你留着，我真的无所谓的。啊，你想要的话，我就给你留，因为不是所有人都需要帽子。就你要想要这个帽子，我可以给你留，因为我还有好多帽子。但这个帽子我觉得是，就是稍微年轻一点的，我其他的帽子会比较老派。任叔，你可以要，你可以不要。你想要帽子啊？啊？任叔叔说，任叔叔优先挑选。任叔叔送一个卡，哎，可以，卡其色，哎，可以。这个是不是啊？行，任叔叔真敞呀。有装上。这是卡其色。啊，卡其色。是的。好，这个帽子10块，有没有要的？帽子10块。10块。
你要来私信。青龙买个东西吗？买过了，但是帽子有人比他先说要了。啊，那他付没付款？谁付款？快，这个快，谁抢了？跟你的抖音。对，谁先付款？这个给谁？付款。帽子破了，咱们就说有一些孩子吧，你这，我也不知道是。破了，你那个青龙也没给他付了。咱们说有一些孩子是不是就在农村就待久了，完了就是吃的比较，就是吃了一些苦。你像我小的时候，我也是就是吃苦长大的，所以我能理解你。那他是，他破了，哎呀我的妈呀！你别给你买完了，你别拿线给补上就行啊，这个可不能补啊。来，接下来有一个数码产品，数码产品啊，来给大家展示一下。说到数码产品，肯定得给大家那个就是怎么的，哎，咱们就是来点这不一样的这种现场啊，来点不一样的现场。给我找个线去。什么呀？这个就线，行。来，帮我把灯关掉，把灯关掉。是。什么鬼啊？你得把你的手机拿起来。我遥控器呢？我怎么不知道？唯一的数码产品。嗯。这有遥控器的啊。还有几个模式？对，它有几个模式。单红。20。滴。爆闪。怎么爆闪？刚刚那个不就是吗？哎，这个多有氛围呀！这你想想，你跟你对象在家就是，对吧？就是做点小活动，对不对？好看，20。你们直播的时候也可以当这个是一个氛围。对，其实可以做特效嘛。20是吧？可以了。开灯吗？卖出去了。啊，自己配线啊，自己配线。这个就是那个通用的那个线，就是那个安卓手机的那个线啊，自己配线。然后它是两种使用模式啊，一种就是把它放在地面上，还有一种呢就不要这个，然后这个是有一个吸力的，这么放啊，它就像监控一样。20。啊，你会收到4个物品啊，一个这个，一个灯，主体，一个是座，2个座，然后一个遥控器啊，
自己去调20。那谁要啊？修红螺丝。知道，我看着。来，给它装好。组装好，别丢了。没有，就这么放。还有一个最后一个东西，领带。这领带前2天卖的。这个领带没有。这个领带没有。我说有些人就是言而无信。好了啊，还没灯使用，还没头灯使用。头灯是什么灯啊？头灯就是在这儿这样。发框是吗？来吧，这领带啊，这领带他妈这么好的领带没有人要啊？别的流拍了也就还好吧，这个居然会流拍。拿那个试试啊，再给大家演示一下。他妈这么好看啊！是这个，你用点心。什么叫衬衫？你要说什么颜色？它叫衬衫。它也叫衬衫。吃咸的。这助理这天天就不能给他点外卖吃。干啥都不用心。咱们就说有好的助理赶紧过来啊，咱们把他换掉。不想用他。啥也干不了，还净耍脾气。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啊！我就说这个摔什么？对不起。就这样，马上下播了，非得给我找点事儿。不是你想怎么的呀？我哪儿得罪你了是吗？没有。马上结束了就不能顺顺利利的吗？不小心丢太重了。你觉得你很威风是吗？都是互相尊重的，你不尊重我，我也不尊重你的。假装吵一下。来，吓到了。我就不信我这么搭配还有人会觉得不好看。他妈真气人。主要我穿这个睡裤太奇怪了。最近又有人要。不是，我就给大家展示一下它怎么不好看的，它怎么就不好看了？它多好看呢！啊，孩子们，我就觉得说，这个衬衫配这个西装多好，多搭呀！啊？多好看呢！我觉得很好看，我觉得我这个那个领带真的很好看呢。就有的人就觉得它浮夸，啊，这样不挺好看的吗？是，当然我没整理好啊，就是因为我，对啊，没整理好啊，对吧？老气，说老气的，你年纪可能比较年轻啊，你可能驾驭不了，但是你像我们这年纪就到这个年纪啊，那你怎么办呢？对不对？啊，这么长年纪啊，是不是啊？我就这么难，我就，哎，这不挺好的吗？对不对？哎，我就这么，这领带真的是很好看的，我不明白这个领带怎么会没有人要呢？这领带很贵，我当时是参加比赛，我特意买的，领带和外套都有点花，我主要卖的是领带啊。你不要考虑，就是你不要考虑，就是说什么搭配这些东西吧，用不着你操心。我在卖领带，在卖领带，好不好看吗？对啊，我觉得不好看吗？这个衬衫不是这个领带多好看呐！这个领带我觉得很好看的。
为什么没人要呢？这个，刚才啥要了？这个西装要了？啊，谁要的呀？普罗旺斯啊？熊范范。熊范范要的啊？我记得熊范范他，我看过他头像，我记得他是长得还就是我也不能说是特别帅，但是就长得还是挺顺眼的一个人。是你有头像是不是啊？我记得我看过你。这个要了是不是啊？你可以穿，行，你可以穿去。对，妈，这又流拍了，他怎么又流拍了呢？好了，小音箱，最后2个小物品，最后2个小物品，10块一个。小音箱，这个音箱的质量，就是这个音箱的质量还可以，但是就是说那个效果没有那么好。10块钱的东西，你别要求太多，啊，来给他展示一下音质。那个黑的可爱了。来，展示一下，10块。连接一下啊。10块啊，2个，一黑一白，10块钱，就是你可以应个急。靠近。你可以把它应个急，你就理解为就是哎，我出去玩，完了我应个急啊，你不要要求它，你不可能像我那个 BOSS 音箱那种效果啊。效果挺好的。Above the fray. 小音箱，想要一个白色的，好的，好，白色的、黑色的都有啊。关掉进出的进。对，什么？白色的有人要了，10块钱一个，10块钱一个，这个都是我的自己用的东西。然后那个当时是那个，酒吧会有一些小抽奖，所以我们就买了一些东西，就是给顾客那个抽奖用的。所以他的10块钱大家也别去挑了。那是谁说要的？那个谁，那个马铃薯要，啊，就是咱们就是给顾客准备的一些小礼物。那马铃薯你可能没有，但已经有2个都已经有人要了。啊，到底谁要？一个大梦想家要了黑色，然后是谁先付款归谁？啊、对，他是付了已经。来，拿走。好了，今天直播也就进入尾声了。还没有好看的西装呢，西装都卖完了。西装都卖出去了，是不是？那西裤呢？卖了吗？卖了，它是一套。它是一套。一套100。哦。对。啊。小心睡衣一套100是吗？小心睡衣一套100是吗？是的。明天还有哪些？明天我再整理一些啊，因为我们家里实在是放不下。鞋子也可以，把鞋子都扔了。你们怎么有这种癖好？鞋子都扔了，我扔了几双鞋，全扔了，没地方放，因为那个鞋柜太小了。有 2XL， 有一个黑色 2XL， 啊，黑车 2XL 啊，很多人42，我就是42的，我都扔了。你要是不是啊，马铃薯？这个是没穿过的啊，没穿过的。是没有黄金吗？这个是30，我有人说是带货了，我没带货，我这个是自己家里的一些不穿的和那个没用的，然后就是处理掉了啊，咱们都是处理掉了，就是直接就是没地方放，我就都那个旧货处理啊，不是说带货啊，不是说带货啊。这个也有人要了，给你拖下来。今天卖的就比较少，但是比较快。刚刚那个2XL是谁要的
啊，他说要了吗？谁说的？长什么样子？我给你试一下来。有没有那个拆？那边有。哪边有？那边好像有吧。啊，这个有。穿一下试试啊。我就是因为图方便，我就那啥，我就那个里边的裤子我就不脱了啊。可能穿的那个质感稍微有一点点小差别，但是差别不大。可能就是里边如果是不穿的话，更飘逸一些啊。就这裤子它是麻的啊，它是麻的。亚麻的，对，它是夏天穿的啊，冬天你别穿，冬天你穿的话容易拉尿，这个你会冻拉尿的，你关节炎你得，对不对？它是一个就是那种麻面的，就是麻布面的，然后它就是在海边吹的，然后就是宽松的，然后也可以当睡衣，对，它是一个比较宽松的版型。我身高是1.75米，体重是88公斤。啊，身上那个白色短袖卖不了。我们白色的短袖就很少，白色的短袖就很少。这个啊，这个是30啊，这个30，这个是没穿过的。之前有很多的物品都是穿过的，像这个是没穿过的，因为这个也是就是当时想拿来做带货的，但是一直都没带啊。2XL 有人要了是吗？裤子你要了，来那个马铃薯，你私信那个管理员榜二的管理员熊迪啊，私信他啊。你这是多大的？2XL。你这俩是2X吗？不知道。对啊，我就说你这俩。无所谓，就这个裤子你大一点小一点的无所谓的啊。我觉得无所谓，因为这个裤子它就是宽松版的，你穿那么紧，我告诉你，穿那么紧你就有一个效果。穿这么紧就是这种效果。对，它就是这裤裆就特别准了。你刚才说还有个白色。啊，有白色，还有一个2XL 白色啊。2XL 白色，还有一个3XL 白色，老头穿法似的3X的，这里有3X的，3X2个。其实推荐穿白色会更好一点，但白色可能就是穿久了可能会发黄，但是呢，就白色其实更有气质。可惜没有鞋子我们都扔了。因为家里实在我们买了好多的东西，然后家里实在是放不下。你把那个 GUCCI 拿过来。哪有 GUCCI？我有一个 GUCCI 的鞋，买的。GUCCI 的鞋啊，正品 GUCCI 的鞋。不是 Q 吗？就一双 GUCCI 的鞋啊，价格有点贵。GUCCI 的鞋价格有点贵啊，就是因为它也是很多年了，是我人生当中第一个 GUCCI，很多年了，这个是经典款，你们一看你们就知道啥事儿，对，穿了很多年了，GUCCI，就是它是17年、18年我买的 GUCCI，完了一直都舍不得扔，一直舍不得扔，因为它是我人生当中第一个 GUCCI，小白鞋，这个我记得当时买的时候好像是3、4千，哥你也洗一下，洗不了，那个东哥你不买东西你把嘴闭上。这个东哥我就看着贼不顺眼，在我直播间里就一直在那块逼赖赖的，我就这么烦呢。这个是我人生当中第一个 GUCCI 的小白鞋这个当时是我忘了多少钱了，
我怎么估计也得3000以上，啊，这有很多年了，很多年了，300，你发给我看看你的原来的价格。现在因为它是经典款，应该也有价格，42嘛妈呀，300捡到宝了。太多年了，你就看专柜多少钱，确实有点脏，专柜，我看看专柜。5800，5800，专柜是5800。啊5800，专柜是5800，我这个就是断舍离啊，断舍离300块钱，断舍离300块钱啊，闲鱼能1500，不要了，因为我这个确实有点脏啊，确实有点脏，300，有需要拿走，因为我记得这个我们在海边拍戏的时候，然后那个就是。就在海边，然后还进沙了，然后脚又出汗，稍微有一点点。原味，喜欢的原味的可以来了。有一点点，你看，确实是有点脏，确实有一点点脏。那我们当时就有一场戏是在海边，在海边。喜欢原味的确实有一点点脏。之前我这双鞋我其实都是用那个什么的，都是用那个，都是在那个干洗店里洗的，但是后来就是，可能就是它比较时间比较久了，你看它这块都有点漆，都有点掉了，都有点掉漆了，这个300，要的就私信，不好意思啊，没有人知道，好了，今天直播就到这了。今天直播都到这了啊，有需要的就私信熊里就可以了啊，私信熊里就可以了。然后那个就是那个什么睡衣的那个那个到时候再说啊，到时候再说，好吧？今天直播就到这了，我还是那句话啊，就跟大家说一下，所有的东西都咱们都不是说那个专业带货，都是我自己的东西，然后断舍离，然后去处理掉。你有需要的话你就要，没需要的话你就不要啊。然后呢，因为它都是旧物，所以不退不换的，价格都是非常非常的可怜的一些价格，就纯粹的是为了清理地方。新家毕竟是想有一个新的样子，或者说一些旧的东西就不想带进来了，咱们就想办法清理掉，因为我们3楼其实空间是比较小的，而且又没做柜子。所以就想着说能把这些旧物处理掉，能多多少少卖一点点钱都可以了，对，都可以了，是不是啊？睡衣你先穿几天，我穿不了啊。那个修普诺斯，我一直想跟你说一句话啊，就是什么呢？就是说你有一些特殊的癖好，我是完全尊重的，但是呢，我们可能也有自己的操守这个底线，就是咱们这些东西不要沾染啊，因为我们还是会说想买你的那个皮包，包皮狗，咱们是有自己的这个，因为毕竟以后咱们还会出歌曲还有视频的，对不对？咱们还是会就是走这个自媒体的，所以咱们就别把路走绝了。你们也别害我，对不对？咱们也不会有那些东西，是不是啊？咱们就是彼此尊重一下，对不对？你们有这些癖好，我也尊重你们，但是呢，就是咱们就说实在的，就是我可以穿，但是我不会有一些乱七八糟的味道。我也不能说你拿到了以后，你说哎呀，百里屠夫身上有股孜然味儿，那不行啊。就是咱们还是多多少少会就是洗一下啊，对不对？说咱那个百里屠夫身上有一股那个腥腥的一个小味道，那不行啊，对吧？咱们还是要注意自己的形象和卫生，个人卫生，对不对？
口碑呀、对不对啊？反正这个没有，我这几个前任也好，现任也好，我身上有怪味吗？没有。没有是吧？嗯。因为我也不知道我自己有没有，我也不知道我自己有没有，可能因为我是汉教，这个可能就是有。我记得我上学的时候啊，我去别人家，我都不敢脱鞋，因为我会觉得说，尤其自己的汗脚会味道特别大，因为你会会有一点点内疚，就是你会有一点点就是说知道自己有汗脚，所以你会觉得说，哎，别影响到别人。反正就是到别人家里，我也是特别忐忑的，在闻空气中自己汗脚的味道。对，对，就是我是会小的时候会有这样的困扰，长大了以后没有了，可能因为长大了以后，其实自己住的地方会比较宽阔一些，所以闻不到。小的时候，每家同学家呀，包括亲戚家呀，都比较闭塞的一个小空间啊，就是也不是闭塞，就是因为空间比较小，所以空气流通不是特别好。我记得就是我们在拍戏的时候，在跟我回家的时候，有一个演员，我给他脱鞋，我的天，然后拍小茉莉的时候也是，然后有一个演员也是，他有一场戏他要那个怎么样，然后他一脱鞋，我的天，然后全场就是拍不下去了，然后所有人，我说怎么了？我说怎么了？因为他们在那边，我是在监控底下坐着，然后我就在那边看，他们就突然就是从那个拍摄现场就往这屋赶。我说怎么了？他们说，对，确实很多人他不是说真正的是脚臭，他其实就是汗脚的味道，特别是有一些你知道同性恋有一些人他特别奇怪，大夏天他穿特别厚的袜子。然后大夏天他穿就是那种马丁靴，你说你脚没有味道，那就奇了怪了，对不对？它肯定是有味道的，所以就是，那个我觉得那不算是什么脚臭，那可能就是穿这些东西你没有注意啊。好了，今天直播就到这吧，我游戏也更新了，对不对？他们怎么有不流汗的？我流汗，但是我身上不爱出汗。我的身体不爱出汗，我的脚可能会出汗，但是我身体我就是吃辣也不会流汗，热我也不经常流汗，我很少流汗，可能就有的时候跟小大夫比较激烈的时候会流汗，对，没有，其他的基本上不会流汗。直播就到这吧，完了让小大夫打包，然后明天给大家发货，好吧？直播就这样，拜拜。拜拜，感谢大家。然后明天会整理其他的东西，拜拜。